在中国，你开什么样的车，就能代表你有多大的实力，你过的是什么样的生活。不能完全100%证明，但是代表最起码90%以上的人群。人都是一样的，真正有钱低调的人并不多。如果一个人真正发大财了，他第一件事那肯定是换车，换好车。车可以这么说，在中国它就是一个名片，是一个人的身份地位的象征，这一点你们承认不？其实在国外也一样，什么明星什么企业家，哪个不是好车，哪个不是豪车，甚至还有限量版的。你说你身边有钱的人都开啥车？如果你身边有钱的老板啥的开一个小破车，那只能证明他没发大财，也就是说他的身家没有达到1000万资产以上。你开几万块钱的车型，只能证明你就是个普普通通的打工人，通常月收入也就在5、6千块钱。那么如果你开10万以上、20万以内车型的人群，一般月收入也就在1万以内。如果你开50万以内车型的人群，那么月收入一般在2到3万。这样收入的人群一般都是高精尖人才，或者是一些公司的高管领导者。那要是开100万以上的豪车，那他必定有1000万资产以上的人，这种人一般都是公司的老总，普通人你累死都够不到。为什么老百姓认为 BBA 是豪华品牌？最简单来说，普通人你买不起，你也养不起。就算烂大街了，他的身份和地位在那摆着呢。就算现在给你优惠10万、10几万，那又有多少人能买得起呢？所以一台车能看出来你是什么段位，而车越换越贵，除非你落魄了，豪华品牌依旧是普通人的向往。电车、新能源压根比不了。兄弟们，你们现在开的都是啥车？都是什么段位？评论区里甩2张照片。